持续来带大家关心台风的最新动态了。丹纳斯目前以每小时23转19公里的速度是向东北往北东来进行，大概是在今天下午4点左右呢，这个暴风圈就接触到了澎湖、台南、高雄沿海，暴风圈范围将在今天的晚上11点笼罩中南部、花莲、台东，一直到明天的清晨呢，笼罩中部以北、宜兰、花莲。好，至于这个暴风圈完全脱离要等到什么时候呢？就要等到明天下午3点到4点过后了。好，目前呢，我们来看到这个路上的警戒部分包含了其实有这个台湾的各地区以及澎湖，而海上警戒则是包含了台湾海峡、东沙岛海面、巴士海峡以及台湾北部海面，航行跟作业船只一定都要特别的留意。好，我们来看到呢，其实丹纳斯的路径是会在台湾海峡贴着台湾北上，后续呢又会回转往西南进入中国。不过丹纳斯还是有登陆台湾本岛的几率，不管接下来有没有登陆，都会对全台各地带来明显的影响。就算接下来台风远离呢，台湾维持在这个西南风场的环境，未来1周都还是不稳定多雨的天气形态了。好，其实，在今天的上午11点40分，丹纳斯就已经增强，成为了这个中度台风了。我们看到它这个暴风半径也从这个原本的120公里扩大到了现在呢是150公里到180公里。特别要注意的是，丹纳斯台风呢，未来可能会再持续的增强了。至于受到这个丹纳斯跟外围环流的影响我们来看到在雨量的部分来看到这个中央气象署呢，其实在今天上午10点就已经针对全台呢19个县市发布好大雨特报了。降雨的情况呢，将从上午一直持续到深夜，范围是非常的广泛的，雨势也很强劲我们来看到主要影响的范围其实在今天上午主要还是集中在南部一带，而包含了这个屏东县呢、高雄山区呢，都出现局部豪雨甚至是大豪雨的状况。另外，台东县呢跟这个恒春半岛也出现类似的状况。至于花莲县、嘉义县市、台南市、云林县、南投山区也都是这个豪雨的警戒区而宜兰、澎湖、金门、兰屿以及绿岛等地同样也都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提醒大家在这些区域就要特别留意了。好，到了今天傍晚开始呢，包含了苗栗到彰化、南投地区以及新竹以北山区也都会出现强降雨。可以看到呢，其实全台都有这个降雨的机会因此也要特别留意这个积水、山洪爆发跟落石等等灾害了。好，我们再来帮大家整理一下这个丹纳斯台风的路径，其实大致就是会通过这个台湾海峡虽然就是很接近台湾陆地，但是呢，这个登陆的几率相对还是比较低的，而受到了太平洋高压势力以及各种复杂的环境系统干扰，我们还是不能够完全排除登陆台湾的可能性而根据气象署24小时雨量预测，台风的风雨将在6号到7号，也就是今天到明天的上午这个影响是最为剧烈的。根据中央气象署最新24小时风力以及雨量的预测，预计呢会有17个县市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而前气象局长郑明典也示警了，其实包含了这个彰化县、云林县、嘉义县、台南市、高雄市沿海乡镇都可能会出现10级以上的平均风，澎湖县更会达到12级以上。我们要提醒在这些地区的观众朋友，今天晚上最好还是留在家，不要出门了。以上天气资讯提供给大家来做参考。各位观众，我现在的位置呢就在高雄的知名景点莲池潭这一边。下午呢稍微这个风雨比较小的时候呢，马上在这个知名景点莲池潭这边，我们来看到就出现了非常多的游客，而且呢其中有非常多是外国游客。我们特别有看到来自瑞士的朋友，还有来自菲律宾的朋友、韩国的朋友跟日本的朋友，也都趁着今天下午这个风雨比较小的一个时段的空档，赶快来到这个知名的景点风景区来走一走。好，我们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些外籍旅客稍早的访问。Actually, we're here last Thursday. So our friend lives somewhere in Kaohsiung. So we came here to visit her together with her husband. Yeah. Do you feel any power of typhoon right now in Kaohsiung? Actually, we are not informed. Basically, we just informed yesterday. So yeah, that's why right now we just came across to take a pictures. Yeah. Do you feel any power about the typhoon? Do you know how typhoon is coming? Winds and rains. Yeah.
我们看到在莲池潭这边啊，在风雨比较小的时候啊，慢慢这个游客有一直出来，但是呢，这个丹纳斯台风其实是非常接近的哦。那来看到像是旁边的店家这边，因为今天台风天的关系，他们其实都是关门没有营业的，都把桌子收得好好的。另外呢，铁卷门这边其实他们在这边铁卷门前面也特别放了一个石头来加固，不希望呢这个台风对他们的生意啊、生财工具产生任何的影响。好，那这个丹纳斯台风呢，现在是中台的一个情况。虽然现在下午的雨势没有那么大，但是呢，到了晚上8点左右，其实会越来越靠近高雄这个地方。而明天预估呢，会多达17个县市达到这个停班停课的标准。至于最后面的结果会如何呢？也请大家持续来锁定我们报道。另外呢，这个丹纳斯中台呢，在接近高雄之后，它预计呢会沿着这个西部的海岸呢一路北上，预计呢在今天晚上到凌晨呢，再到明天的早上，会是影响整个中南部是最为明显的。好，以上就是现场最新情况。